鼻后滴漏就是鼻涕往后面流，流到喉咙那个地方，引起一个刺激性咳嗽。一般主要症状是有一个过敏性鼻炎或者鼻窦炎为基础性疾病，然后以躺下去咳嗽或晨起咳嗽为主。咳嗽的话，一般是咳那种浓痰、咳那种黄连痰为主。有的小朋友以干咳、刺性咳嗽为主，往往会伴随着鼻塞、流鼻涕，然后鼻子堵的一个情况。一般我们中医治疗鼻后滴漏综合征，一般要从过敏性鼻炎或者鼻窦炎的方面去考虑，不要一味用止咳化痰的中药去治疗，这样子反而会伤到小朋友的一个阳气。一定要从脾胃去入手，从脾胃根本去入手。鼻后滴漏就是鼻部的局部阳气不足，也就是表阳不足所导致的。这个时候我们将用桂枝汤去打底治疗，可以起到一个非常好的效果。桂枝汤可以调和营卫，可以温阳气，把阳气升上来之后，把那个局部阳气打通，鼻涕自然就会消失。然后我们把鼻炎的症状控制之后，就一定要调脾胃，因为什么呢？脾胃为万病之源，如果脾胃不调好的话，孩子体质就会容易反复，就会鼻炎就会容易反复，是抵抗力的问题，也就是体质的问题。调脾胃可以帮助小朋友恢复体质、恢复阳气、恢复抵抗力，这样子在温差变化比较大的时候，孩子就不会容易诱发鼻炎，这样子才能断根。